小许，哎、欸，光头来了。小许曾是受工伤的人，但是他不仅把团友们的道具全拿走，而且在他的仓库里还存着七个纸布。在韩国，这种事是无可想象的。韩国工商台主们都是以身作则，为了感谢团友们的合作，从紫色道具开始会抛弃取得的权利。到底在工商什么？屏幕出戏。不是进不去一楼，是看到任何韩国人一刀都能打掉我们50%以上的怎么玩？因为这一次这个战场就跟以往的不太一样。这一次的战场就是全部来支援的韩仔，全部都是算都中氪以上啦，中氪可能也没几只，基本上都是高战。那因为我们这边是大本营嘛，所以大量中小氪至少80%以上，我觉得甚至有到85%、90%以上，全部都是中小氪，对吧、啊？而且他们会移过来的，基本上就是要来打的啊，才会一起带过来嘛。那我们在地的有些人，他可能不是好战分子啊，或者是他的机体可能不足以在这个战场中生存嘛。那两边这样相比下来就有差距了，面子比成钻重要。他们这一次来就是来拿那4000万的、啊，4000万成钻的、啊，因为这边最多嘛。而且感觉他们这个局布很久啊，就是要打下伊娃，因为毕竟伊娃这个算是有点代表性的事件嘛，然后被台湾占据了一年之久。台方成钻还有希望吗？很难讲啦，因为如果说开世界工程的话，那死掉是不会掉趴的、啊，那自然中小氪就会比较愿意出来啦。因为现在打这个奥塔，死掉会掉趴的啊，死一次中小氪也要花个200钻吧，那死10次就2000钻了啦，死打到后面一定越来越少人啦、啊，但世界工程就很难讲了。韩国中小氪是双300吗？基本上他们中小氪都不会过来啦。死骑，你看死骑团的、马普勒团的，然后痛痛骑团的那些比较烂的哈，基本上不会过来啦，因为他们自己也知道，我来这个战场就是要一直死，一直死。那中小客怎么可能来？就站在原本的地方顾家就好了。来的肯定都是有花钱的嘛，肯定都是一定的水准的机体啊，我觉得至少都250房以上，而且人又多哦。对面几个世界，肯恩、马普勒、死骑。还有原本光头恶魔那一团，然后还有哪一团？金树，那么多世界的精英集合在一起，本来就很难打。哦，还有特罗斯的，对，特罗斯那个月灵嘛，还有那一团，我随便讲就好几个，4、5个、5、6个世界了。他们几乎韩国全部的顶客都来了吧？他们打不下来，丢脸的是他们啊！打下来，我觉得是应该的吧。韩国的高战就是比台湾多很多。而且顶的客长也比台湾多，我们要面对现实啊。所以当如果他们今天真的全部的人精英要攻打一个世界，我觉得对他们来说也不是一个难事啊。打输刚好退坑也省钱，被打到退坑不好看啊。打输就打输嘛，啊，游戏本来就没有一定赢的啊，除非你是死骑大妖，金钱无限，打不赢直接除值除到赢。小许，哎、欸，光头来了。小许曾是受工伤的人，但是他不仅把团友们的道具全拿走，而且在他的仓库里还存着7个纸布。在韩国，这种事是无可想象的。韩国工商台主们都是以身作则，为了感谢团友们的合作，从紫色道具开始会抛弃取得的权利。到底在工商什么？屏幕出戏。我的纸布全都是从别的世界收的。韩国人搞这招，我操！欸，我今天对光头改观了。我原本以为他就是个小丑，不会在那边毁谤别人，跟总统一样。我这些纸布全部都是从别的世界移民的时候收的，并不是你口中的联盟资源 ，OK？ 而且我身上的装备没有一件是低价收的，我们都是用标的，照着联盟的规矩走的。我知道你有翻译啊，你请你翻译自己翻啊，我懒得用那个 Papago 了啦。全部的装备没有一件是便宜收的，好不好？22万台币，30万钻，亡灵头盔30万钻，亡灵盔甲30万钻，亡灵手套15万钻，亡灵鞋子20万钻，我没有一件是低价收的 ，OK？ 身上的纸布7张全部都是从别的世界收的，每一张都超过10万台币，防具也是从别的世界收的，到底干联盟什么事啊？从今天开始抵制李文珠，开直播就导弹。原本我还蛮欣赏他的、啊，我觉得他就是不会在那边乱讲话，像总统那样子乱拉仇恨。
没想到跟总统差不多。没有啊，不是说被钓到了，只是不是事实的东西必须要澄清嘛，对不对啊？不然有些观众听一听就觉得我真的是这样的人怎么办？毕竟他也是一个有勾勾的主播，他不是一个路人观众，等一下真的有人信了怎么办？我只不知道做什么，我要留着做。如果之后有出那种两个指步做的那种戒指，出了我就可以直接做了嘛，我就不用在那边收了嘛，先收起来放而已啊。而且我收的也不是多便宜的价钱，你们现在看架上指步都有那种17万、18万钻的指步了，换算台币也才9万、10万台。但我收的那个时候，我每一张都是收十几万台了，没有一个世界的纸装像伊娃这种价钱的啦。我们也是硬着头皮买下去，下面中小客也是分得很爽，对不对？怎么会被他曲解成这样子？我真的不懂啊。还是他是羡慕我身上纸布很多，就想说，哎，干这个主播为什么身上那么多通用布？原本更多，原本十张，三张慢新月，妈的，一定是剥削联盟的中小客而获取的。台湾的主播哪有可能这么伟大？一定是干联盟之源，干都没有查证过，在那边乱黑，这就是韩国人吗？欸，我不想拉仇恨啊，是他先开始的。不好意思，因为你有七个子布，所以我误会你是拿了团友们的。看，欸，双重人格哦。欸，他翻脸跟翻书一样快。可以可以可以，提问主席 ，OK。欸，他翻脸跟翻书一样快。其实这是我们套好的一个效果。1690真兄弟，他抖10万韩元啊，两倍欸。他如果嘴炮我一下什么外表什么的，或者是 不敢出来打，或者是一直死啊什么就算了，但他讲我拿联盟资源，这个我觉得就是一个对于我人格的毁损，所以必须要澄清。不然你看昨天世界频道嘴我嘴整晚，从一楼嘴到四楼，我也没有理他们啊。光头早上开播有台湾人在他聊天室说小许干庄，光头才来留言。哎呀，我知道光头开台那聊天室都有很多那种，也不能说他们是被鼓仔，也不能说他们是汉奸啊，只是他们就会很喜欢在光头聊天室一直诋毁台湾的主播、台湾的客长，好像之前玩玩啊、星星啊，都会一直靠背，一直骂他们这样子，然后在光头聊天室一直捧他、捧韩仔这样子，就这几个台湾人会这样子做啦。台湾中文字都是那几个人在那边自嗨啦，在那边取暖，那在那边造谣，我觉得也不意外啊。那光头会信这些人，也是我也是醉啦。阿婷真铁粉，真的啦，阿婷，我唯一欣慰的点就是，至少你是在我们主播这边这个聊天室在这边嘴炮嘛，对，大家都把你当笑话看一看这样子，不是去韩展那边在那边拉仇恨带风向嘛？阿婷赞啊，哇，很秀你啊。然后这个最上级礼物箱，这是外观，原来是娃娃外观啊，0.01%，哎，开到一张红卡，米莉，敌人，米莉。米莉，干米莉去本色啊！完蛋了！米莉，有狗啦！干他！这只斗牛犬哦，靠北，我快死了啊！干斗牛犬也不过如此嘛。哇，阿婷居然抖内了，我有没有看错？我不需要会员，反正一直被逼。小许，你能帮我账号解锁吗？我快没账号分析天堂了。奥二加油，刚刚输是一个意外。哎呦，你那个太多账号了啦，解锁太麻烦了啦。后台 ban 了不知道几百个人，还要找，你再去办几个啦。现在 Google 那么好办，啊，乖一点就好了嘛，就不会被 ban 了嘛。哇球，米粒晕他，晕了只狗，真菜。不是要一起看东西吗？哦，对，要看楼曲。这个不知道是谁做的，你们觉得这个妹怎么样？你们觉得这个妹一到十分给几分？做这个的蛮有才的。对不起，许哥，我错了，是奈奈做的哦。奈奈，你也是很闲的。欸，其实他这个叫什么 AI 换的，其实他做的蛮无违和的，对不对？说真的，这种妹在路上你，哎呦，还有一点微微的胡渣，让他一直 replay， 干！
干嘛啦？打一，他们狩猎我是很好玩吗？我要去练功好不好？你传给我，传给我啊！我来看一下，都很恶心。奶奶，你讲话可以不要这么直接吗？可以婉转一点吗？什么都很恶心。我也是的，我的心也是肉做的，也是会受伤的。